都说皇冠好开，你看这台开不开？这台皇冠内饰自带 BGM， 每过一个坑掉的都不一样。只要你打一点方向，就会嘎叽嘎叽响。回来发现球头几乎破裂严重，就连波箱都在漏油，后桥机胶老化开力，减震也漏油。10几年的车不修一下能好开吗？废话太多了，直接开搞吧。底盘损坏的配件全都拆下来。这条减震，我们检查的时候发现的，但另外一条减震的衬套完全断开了。底盘的黄泥像极了刚从伊拉克回来一样，必须来个全车大保健。地上这堆不知道的以为辉哥推销的好，实际是粉丝对车子的要求高，所以才有了底盘的加强件，还有我们的网红产品 KY 避引筒。我又啰嗦了，还是先开搞吧。一度